当暴雪肆虐了整个艾欧尼亚时，男人住在离地10几米的树屋内，里面空间虽然不算宽敞，但生活设施却是样样俱全。哪怕零下10几度的室外正在刮着暴风雪，男人却在温暖壁炉旁吃着亲手制作的美食。当暴风雪刚刚覆盖艾欧尼亚时，整片森林只剩下呼啸的风声，而此时的阿毛正在雪地上艰难地行走着。因为长时间得不到休息，再加上当下极寒的气温，几乎让阿毛失去最后一丝力气。然而在恍惚中，一座高脚树屋出现在他的面前。幸亏这不是在沙漠，否则他还以为是海市蜃楼。于是阿毛拖着沉重的步伐径直向树屋走去。可当他才走到树屋脚下，一阵狼嚎贯穿了整片清冷的森林。这可着实让阿毛吓了一跳。阿毛站在楼梯脚下，当他还在纠结要不要走进这个不属于自己的小家时，又一阵狼嚎传来他的耳畔。阿毛此时也顾不了那么多，立马爬上楼梯。毕竟现在自己已经走投无路，并且遇到了危险，所以相信家的主人也不会怪罪自己。阿毛沿着楼梯小心翼翼地往上爬，走到树屋的门口，阿毛将门栓给打开，推开木屋的大门。里面空间虽然不算宽敞，但却十分规整。此时外面的风雪下得更加的大，好在此时阿毛已经有了树屋的庇护，让他不用为此感到担心。他趴在窗口前看着窗外美丽的雪景，不禁发出感慨。阿毛猜想这间屋子已经很久没有人住过了，因为地面上全是积雪。看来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，他可以不用受任何人打扰住在这里。侧墙边的长凳非常狭窄，只能放得下一个背包。要想住在这里的话，还要将这个长凳改造成一张单人床。于是阿毛冒着窗外的飞雪，提着手锯来到森林中寻找木材。在寻找的过程中，他还发现有棵树上有许多爪印，这不禁让阿毛感觉庆幸，毕竟今晚已经有了安身之所。冬季的森林到处都是倒塌的枯木，让阿毛收集起来得心应手，而且有手锯的帮助。没多久，阿毛就收集来了几根原木。他先是锯了2截短木，用来作为延伸出来的床腿，随后再把原木钉射上去，这样就得到了一张简易的单人床。虽然没有家里的席梦思柔软舒适，但外面是下雪的天气，有这样一栋树屋为自己抵御风雪，简直就是上天的眷顾。因为长时间得不到休息，导致阿毛早已腰酸背痛的苦不堪言。刚好听说现在不用出门就能享受按摩，点开这个东郊到家，里面的小姐姐漂亮又专业，足不出户享受治愈，手法专业超舒服，舒缓酸痛超给力。不过随着外面的雪越下越大，温度也在持续下降。不过好在阿毛有随身携带便携式壁炉，这可是他在极寒环境下生存下去的底气，安装起来十分方便，把烟囱管套上去，并且延伸到窗外。不过由于是亚克力板材质的窗户，所以还要制作好木头窗框，这样壁炉燃烧产生的高温就不会损坏窗户。冬季白昼的时间非常短，所以等阿毛做完这件事情后，天色也在不知不觉中渐渐暗淡下来。不过好在这里的10几米高度的树屋，让他不用担心夜晚有狼群来犯。等从地面收集来一些干柴后，此时他也终于能将壁炉给点燃。随着壁炉内柴火的熊熊燃烧，冉冉升起的炊烟，因为这个寒冷的森林多了一丝烟火气，而被温暖的炉火映照下的木屋，在整个黑暗的森林也像琥珀一样明亮。阿毛要必须多收集一些柴火，确保壁炉不会熄灭。等做完所有准备工作后，阿毛还用水壶装了满满一壶干净的白雪。他上楼梯时还隐约能听到有狼嚎。阿毛赶紧回到屋内，关上庇护所的大门，然后将装满积雪的水壶放在壁炉上融化烧开。趁着等待的这会儿功夫，阿毛终于能卸下沉重的帽衫，然后准备制作美食来犒劳忙碌一天的自己。食材是一块新鲜的牛肉。阿毛还切了一些洋葱和西红柿作为配菜，然后将其放入融化的雪水中，在炉火的高温下静静等待食物烹饪成熟的过程。在等待的过程中，阿毛还发现用美丽的雪壶来觅食。在温馨且安全的树屋内，让阿毛觉得等待的时间并不是那么难熬。食物很快制作成熟，阿毛将食材全部倒入碗中。此时整个狭小的树屋内部已经全都充满了食材的香气。虽然食材不算丰盛，但对于阿毛来说，外面是零下几十度的冰天雪地，而他却在温暖的树屋内吃着亲手制作的美食，让他觉得十分的满足。等吃饱喝足后，身体也已经达到了舒适的极点，此时他就能卸下一天的疲惫，美美的进入温柔的梦乡。隔天一觉醒来，外面已经没有了昨日凛冽的风雪。阿毛又重新收拾好行囊，因为他还有很多路要走。
感谢这栋树屋。在看了最后一眼树屋后，然后阿毛头也不回的继续去寻找属于他的诗和远方。